完了完了，洗完澡才发现毛巾没带，穿过整个草地去拿毛巾。应该没有人看见我吧？主人，我不要你钱，我自己可以遛自己的，请相信我，快松手啊！等会儿隔壁二哈看见了，又要嘲笑我不能独立了。我问问你，燕嘟嘟，你对这花有意见是吧？啊，你看看给造的，你看看这花，啊，你是不是对他有意见？啊，是不是？长着碍你了，碍你事了是吧？啊，说话。老婆，别生气了。老实交代，你是不是外面有狗了？当然没有，你听我解释。我不听，我不听。亲一个就不生气了好吗？那开你的臭嘴！谁要给你亲了？我要离你远一点。太好了，这个沙发终于归我了。仿佛看到了刚开始学唱歌的自己。当狗狗被发夹夹住后，又会有什么反应呢？我怎么感觉不到我的腿了？我的腿呢？主人，你对我做了什么？为什么我感觉不到我的腿了？你给我赔！完了，少了一条腿，我差不多是一只废蛙了。以后也不能和隔壁大花在草坪上驰骋了。这让大花怎么瞧我？哎，心好累，看着我的眼睛告诉我什么时候把腿赔给我。